好，对，动动。这。啊。好，松了。接一下，修。
微笑。确认一下规格有没有一样。哦，修。一下，一下。这样子。帮我一个忙，我等下往上拉，你把它轻轻的拉过来，让它跑进去。先不要拉，等下拉拉看。那边不用，先不用拿，不用拉断，拉断就没了，不会断。皮带啊。好，这样就好。拜拜。OK， 好，就这样，就这样就可以了。什么？这叫做火焰扳手，啊，太短。火焰扳手，新装，因为这是新装，有人买二手的，然后他没在用车了，就卖掉了。
写新装是他们自己做的啊。没有了，那一家台北的有一家新装在卖的。火焰扳手，对啊，什么是火焰？这个很便宜，一只才800-900块而已。那只能用这样而已啊，不能当片钻。稍微的可以啦，太用力的不行。像那个那个什么这种都可以，引擎就不行。可以回转一下。上你看看，打紧。不要了，不要了，这蛮紧的。没关系，等下就锁紧而已啊。你试试看。这按，这你按，帮我拉一下，这样弄吗？帮我拉，帮我拉，我往上搬，等一下。先放松，先放松。要怎么把它压进去是吧？就压到这个里面去。用榔头把它敲进去啊。敲进去这个就坏掉了。好来，一下这里什么？这么紧，进去了。某一个角度才进得去。不是，它是这个做动啊。看它这个，还好，差不多了。怎么那么烫？拆下来而已啊。拆下来已经多久没有发动了？它在里面还是会热啊。那么久，怎么那么久？那么久了还没有。OK。好，准备。都没有人，先让人家过。没。再一次。来呀！来帮忙拉，来帮忙拉，就稍微这样子，哎。那跟这个有什么关系？要拉才放得进去。做就对了，讲那么多。这样。
好，什么？IU。它是多少斤？再进去一点。没关系啊，装了以后它就会拉开间，就会拉紧，就跑进去了。没有，那一个要有空间，不然会卡到前面的齿轮。
它现在会卡在这里，我要让它再进去一点，它才会顶在这个位置，它不能在这个齿轮上面。哦，有过来了，你看，它要在这个里面，它不能在这个外面这边，在这个外面它会卡到那一个齿轮，那个盘，这个盘，啊。打回去。你要不要转转看？给你转转看。不要了，你转转。就这样而已啊。大概打2下到3下。1下。为什么掉下？啊，就是力道很大啊。我不动才会。啊。它不能转太多。好，转转看。哦，你那个按哪走？哪个？你要转转看这个啊。不影响。是啊。哪个啦？这没打到啊。不会的。没锁好。
没装反。